乡亲继续收看《华视台语》新闻杂志。因为高龄化甲少子化的冲击，日本面临着人口减少的危机，劳动力不足嘛开始冲击日本的各行各业。面对这波史上上大的欠工潮，日本有真侪企业主向全世界发出着征才令，讲整个日本国总共要请100万的外籍移工。台湾有不少的青年就顺这个机会，跨海到日本工作，摕到加1倍薪水。但是高压力的工作，甲高无价生活开销，因的生活敢有影就过了较好咧。台湾的少年人想要来挑战着海外工作，阁爱安怎来掌握着先机咧？来看华视新闻团队到日本东京的独家报道。一透早的东京品川车站口，所看到的是日本的上班族，就亲像行军的一般，整齐快步前进。同款人真侪场景，出现伫个日国管理局的门口。这些外国人都是要来到东京的入国管理局，他们必须换发签证，但这只是外国人激增的缩影。最主要是因为现在日本劳动力正面临史上最大缺口。队伍内面有看到欧洲人、东南亚的人，也有中国人。虽然马术是一班接一班，不过因为人伤多，大家拢排队，甚至未少台湾的少年人嘛伫内面。不止这种方人，就是我觉得那种欧美人士也很多。对，你刚刚排几个小时？3个小时。对，前后就是3个小时。了解，这是必经的过程就对了。对。前两个人这么多，因拢要搭救一个日本的扩工潮。高龄少子化日本很早就发酵。根据日本总务省的最新统计，日本从2009年开始连续10年减少数十万人，直到去年还减少43万人。现在日本人口只剩下1.24亿，创下史上最大减幅。为了补助日本劳动力大缺口，在日本外国人创历史新高266万7199人，一档增加17万人，其中台湾人总数是占58456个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蒂凡です，我是蒂芬妮。今天呢，我来到了熙来攘往的涩谷街头。为什么会来到涩谷？分享日本的这场生活，伊是来自台北的蒂芬妮，才25岁就伫东京定居。另外一个身份是日本上大所谓广告公司的广告顾问。他们真的就是上下关系就真的很分明，然后尤其我又是就是第1年就进公司的，所以就真的就是什么事情都要我们来做，然后就是打杂啊，然后或者是那种什么打扫什么之类，然后刚好我的上司又是一个比较严格的人嘛，就是要处事圆融，然后要做好会拍马屁的功夫，然后还有就是日本就敬语吧，我觉得那跟我们平常学日文还蛮不一样的，就如果你敬语讲不好，他们就会否定你的日文能力。我觉得，就算你的平常日文讲得再好，但真侪台湾少年人拢甲伊同款，并唔惊挑战，只求更加好的薪水待遇。目前伫日本申请工作签证的台湾人已经是破1万人，甲理工1年比起来成长将近7倍。因为按照日本法律的规定，外国人伫日本工作薪资比照日本人，以日本毕业生起薪是20万的日票以上，还有是台票5万六，比较台湾大学毕业刚出社会，编辑起薪是2万8，足足是加台湾1倍。但这样的薪水在面对物价高昂的东京，真的能够负荷吗？这是台湾杰出青年的真实写照。Hello Tiffany， 好 Tiffany， 你住在哪边呢？这里是我在东京2坪大的房子。2坪大的空间是要面对一整天的生活起居。伊所讲的2坪，就是台湾租厝4坪，规工生活起居都踮伫遮尔医疗的空间。洗手台伫床尾，行李箱啊、钱甲全衫，连下架啊嘛放伫电脑边。洗身躯是公用的，连脏水所在拢遮尔细间。饭厅、厨房就是甲其他13个人共用。不过这款空间竟然是爱日票7万3，相当是台票2万1，厝价将近台湾的3倍。日常的生活真正辛苦。刚搬进来的时候就是很惊讶，就觉得哇，这全部一个小2坪，然后就是鞋柜在这边，我就还很怕说鞋子会不会很臭什么之类的。但是好像也还好，就久了就会习惯了。对，就觉得
就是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的感觉。真侪面临的生活甲这场的落差，伊是选择经落去。毕竟台湾边境起薪已经10档拢无变，长期是加薪的困境，嘛促成台青向外发展，尤其是高阶专业人才。日文真简短，只有32岁，是台大法研所毕业的池上普，伊是台湾律师，嘛是日本律师，目前是日本法律事务所的合伙人，其下有将近100个员工，人生的胜利组。当初学生时期就看准东京高度国际化。指日本的市场，它可以说是全世界来到日本，并不像台湾可能只能局限于一部分的区域，比如说像埃及、巴西这些我们在台湾比较难想象到的国家，其实在日本都是很频繁在做交易的。那这部分是我当初觉得，只要在日本有据点的话，其实我可以做的是全世界的生意，而不是只有亚洲的生意。伊透露，在日本做律师，薪水是台湾律师的3倍。当然，高薪资所面对的就是更较悬的高压甲高竞争力。真侪日本的这种文化，拢是伫台湾唔捌遇见的。其实我觉得，在日本的压力都来自于这些文化的差异。比如说，他可能不会直接跟你说你做错了，可能他会用暗示性的方式跟你讲。但是其实如果从台湾人听起来，可能说，那我就是没有任何的问题。但是久了以后，总是会爆发的。然后爆发以后，这些问题其实就渐渐跑出来。那台湾人就会开始感到，我跟日本人是不是不合？了解台日处事的差异，去修正家己池上普，伊行出国际化的律师之路，想要甲伊同款，保定是好时机。日本怎样为着扩工的问题，放宽永久居留许可，只要是高度外国人才，综合评分达到80分，高满1档就当申请永久居留。要到日本工作去上班，其实不容易啊。为什么？你要达到他们的管理阶层也不容易。传统的日本公司，我还没有听到他们可以在上面站到一个很好的位置，一个管理的阶层的位置，比如说什么部长啊。但是外商公司有，所以是一个保守及传统的一个日本社会的话，我觉得还是得要30。你一定要把你的语文，尤其是你要在日本生活，日文一定要好。再来就是英文也要有具备一定的水准，语言再加上你的专业的技术，3个条件具备了之后，我觉得在日本是很容易可以找到非常优渥、待遇非常好的一个工作环境。那不要说一昧的那边缺工，我们就跑工去，我们去做台湾的这所谓的外劳的话，反而你在台湾好好工作，或许可以有更好的一个发展的一片天。海外发展有好有歹，学晓避险，而且提前准备。台湾新世代才会当伫这扩工的浪潮中，翻转家己的这个路。